嘿，我是阿图，不想背单词而努力让老外讲中国话的汉语老师。上篇我们讲到我在澳大利亚第一学期上课的时候的一些因为英语不好而引发的囧事。那中篇呢，聊到我怎么从开始表达到想要表达。这个系列的最后一篇内容呢，跟大家来聊聊假装脱稿，自由表达。完成最后这个阶段的修炼，我不仅可以在纯英文环境里自由表达，而且把这种技能和状态带入到中文语境里，实现活动带领和主持，当众有逻辑深思考的即兴发言。这个练习的源头来自一个以语言学为基础的阅读理解选修课，这跟我们传统理解中的语言学和阅读理解课都不一样，在我们大学已经没有这门课了，但是教课的老师和他教的内容至今对我的语言教学坚持做教育内容输出都有着难以估量的影响。希望有生之年可以跟大家分享与它相关的故事。这里不展开讲课程内容，也不讲口头演讲过程中的细节，只分享准备过程中我做了什么。请注意我的行动主次和顺序。课程最后要呈现一个不超过7章幻灯片，最多15分钟左右的 oral presentation。我把要讲的内容提炼成几个关键词，再分别把这些关键词嵌入到7章 PowerPoint 里。接着在 PowerPoint 底下的备注栏输入所有我想得到的可能会讲的内容。打开演示者视图，想象自己对面坐着想要了解这个主题的外行人，要怎么用最简单的语言让他听明白我要表达的意思。在演练的过程中，可以看到这场模拟练习的总时长，也可以随时进行修改，尤其是文字内容和表达方式。练习的时候会发现自己对知识点了解并没有自己想象中的那么深刻，主要表现为不知道怎么给外行人解释清楚。在规定时间内有信心给外行人解释清楚以后，就可以脱稿对镜练习了。一开始看到自己出现在镜子面前说英语，其实还挺不自在的，既陌生又熟悉，总之挺别扭的。看到自己实时观察自己的举止形态，其实挺分散注意力的，有时候会注意到自己的手势啊、发型啊，忘记自己讲到哪里了。这里可以换成手机进行录制哈，练习完再回去看自己真实的表现。对镜练习的过程中，我发现逐字稿还是会有逻辑不顺，或者说自己说不出来的单词，再进行修改。直到我只要脑子空闲下来，时不时就会过一遍稿子，文字稿也就算是过了。接下来才是给 PowerPoint 的填充，文字稿里经常出现的关键词，对着 PowerPoint 再模拟练习几次，尽量做到偶尔看到这个 slide 上的关键词都顺了以后，最后再去做排版。按照上面的流程，我上大学以来第一次拿到英语演讲的优秀，比很多母语者的分数还要高。我后来用一样的方式准备过大概2场演讲以后，就此脱稿。在那个之前，我都是要把逐字稿打成 A4 纸捧在手上，或者截成那种小的字卡拿在手上照着念来进行口头演讲的。这里要稍微提一下哈，虽然在我出国以前，我自认为老外应该是从小就开始演练公众演讲，但实际的观察我会发现，即使是在读大学，或者我也有观察到读硕士读博士的一些朋友们，他们是英语母语者，但是还是会有很多人是盯着这种 A4 纸，甚至用 A4 纸把自己的脸遮起来，然后逐字读下来完成他的演讲的。其实演讲这件事情是因人而异的，不会说因为他是母语者所以他就可以表现得很好，就好像我们是中文的母语者，但不是所有人都擅长做公开演讲的。只要你做出这一步，再加上英语不是你的母语，其实你已经比很多人都厉害了。那我在以刚才的方法准备完2、3场演讲以后呢，在小组讨论和后来的全英文的工作环境中，也可以跟同学啊、同事们啊进行交流讨论，直到用不大灵光的英语走上了讲台，给母语者们进行授课。也是后来我给这些流程做了一个总结，我发现真正用到英语这门语言的部分其实并不多，更多的其实是在提升公开表达的能力，在承接
间这期视频和中篇和上篇的内容。我个人觉得哈，不背单词无障碍沟通中最重要的心法是突破不知道哪里来的表达羞耻感。这种羞耻感跟语言水平有关联，但关联程度没有我事先想的那么大。那第二个呢，就是关注自己表达的内容而不是语言本身。我们听国人讲普通话的时候，其实也会有各地方的口音，一些用词表达也是不一样的，更何况英语使用者来自世界各地，他们更关注的是你在说什么，心里想的是怎么去回应你，而不是你的时态用错了，单词用的不恰当。第三个，先确定自己的学习目标，再去按阶段完成你的学习目标。比如说我一开始的目标是当众说英语，那么我就没有那么多精力去关注自己问的问题是不是够精妙，而是要鼓足勇气去举手，把自己准备好的问题在课堂中读出来啊！这个是我们上篇讲过的内容。我是阿图，相信教学相长，坚持有教无类。我们下期再见，拜拜。